我说你这也不要那也不要，你到底要什么呀？把我送给你好不好啊？哎，也行。嘿嘿嘿，哎，对了，他是不是要走？你干嘛？你干嘛呀？我受受不清。什么难受受不清？别伤着指甲，我来。哎呀，相反，我知你是女人，还特别开心。殿下，您这是何意啊？十一，别装糊涂了好吗？全京城都知我对你的心意了。我喜欢有一堆缺点。蛮横无理，调皮，爱使小性子，特别爱说谎。原来殿下喜欢爱说谎的姑娘啊。是啊，她骗我不会武功，从树上摔下来，也不自救。她骗我不会文笔书墨，在课堂上故意捉弄。他骗我他是男儿身，我却以为自己是。你骗了我那么多次，我骗你一次又如何？以后咱们俩两清了，以后你就是我陈延毅的人，今生非你不娶。是吧？没事。让我沉醉，你的爱将。